Every time you come around, you know I can't say no. Every time the sun goes down, I let you take control. I can feel the paradise before my world implodes. And tonight had something wonderful. My bad habits lead to late nights and then alone conversations with a stranger I barely know. Sorry this will be the last, but I probably won't. I got nothing left to lose or use or do my best.喂，感谢王 remix 大老板送的加油啊，感谢抱歉女会送的66个小圆心特效。观众朋友们，6月19日晚上好，周一晚上好。喂，玩一个新出的狼人杀，但是牛哥已经退款了。游戏是牛哥推荐的，玩也是牛哥喊着玩的，但是牛哥退款了，发来了6个字，不好玩，没意思。不知道呀，有个就说不好玩，没意思，他不玩了。牛哥这游戏有啊 ，Steam 上。买10个游戏9个退掉的，牛哥，绝对的。买一个推一个，买一个推一个。要做牛哥生意蛮难的。动物迷城新 demo 什么意思啊？什么动物迷城啊？什么动物迷城？你说。我家主网用的是哪种主网？你是说无线还是有线？越狱的那个动物越狱，我有点糊涂了，好像很熟。动物越狱，哦，这个出啦，还是新的 demo？ 新的 demo 不玩了吧？等出正式版再玩吧。怎么见得这 demo 来回弄啊？无线我用的 mesh 啊。你新装修的话你可以用 AP， 如果是装修已经完成了你想要改造的话你就用 mesh 的话可以无线 mesh、啊、会比较方便 MESH、啊、现在都很便宜的。先搞一下这个吧，先搞一下这个狼人杀吧，先搞一个。我看牛哥为什么退款，我来看好吧，来瞧一下。mesh 无线组网，有的有线，有些无线可以 联合组合的，还可以的，适合你这种不是新装修没有布线环境会比较方便一点。我虽然是新装修的，但我也用了 mesh， 因为我觉得 mesh 比较好管理一点，就你可以随便放在哪个角落。 AP 嘛，都是那种吸顶 AP， 对吧？或者是那种面板 AP。 Shit， How did things get like this？ 后事没搞啊。I don't even know if this message will get to you. If I'd known it would end like this, I wouldn't have come here. Oh, damn it! Cover for me, Jess. 几点开瓦？这歪歪就开瓦了。I don't expect you to understand. Everything I've done was for you guys. I know. Excuses mean nothing now.I've never doubted myself or thought I could fail. Same for this job. Damn it. Gotcha.
I would do anything to be back home. Anything. Fernandez, we would like to offer you a choice. Would you like to go home empty-handed? Or with everything? I have no regrets. I will always make the same decision. I will always provide for my family, no matter what. 这两个眼睛也太大了。Trust no one. Ever. 哎呦，这两个眼睛像恐怖片一样。看上去好像看宣传片，好像感觉制作水平还蛮精良的呀。哎呦我的天！Space stations owned by Shad Enterprise are suffering merciless attacks from the extremist organization Lawmane. They pose us with a greater challenge by infiltrating frontier missions in cooperation with traitors, manipulating and spreading hostility among frontiers, leading them to their demise. All of that to get their hands on the invaluable Keystones.Keystone is a new type of matter discovered by Shad, the new generation of energy source that will brighten the path to a prosperous future for humanity. Your mission as a loyal space frontier is to destroy all energy cubes in the mission area. Failure is not an option. If any energy cube is not destroyed in time, it will collapse onto itself and result in a massive explosion. You must.At all costs, destroy all energy cubes and protect the keystones from falling into the hands of the traitor and Blamon. Blamon, Blamon. Only with Shad's boundless dedication and Space Frontier's assistance can we preserve humanity's sole hope of survival. New Columbia. And maybe you'll get some monetary compensation and a certificate, and maybe even a shiny badge. I don't know. 不是恐怖游戏啊。Let's just go to the Frontier Training Center already. 好像要聊天的，好像。Hi, I'm Kirsten Swan, Space Frontier Operator. You probably don't want to go overtime here. I certainly don't. So let's get started with Space Frontier 101. I've set up this area to simulate the mission environment.First things first, you can check your health and oxygen level on your info. If your health reaches zero, you'll be knocked out, or under some circumstances, die. You can also check your oxygen level and the number of oxygen cans. Once an oxygen can is used, it is discarded automatically. So don't bother finding used up cans to throw away and make space in your inventory. 氧气瓶还可以送给其他玩家。You don't want to suffocate to death.So hurry on and fix the oxygen supply system before you use up all oxygen you have. Go through the door to repair it. To fix the oxygen supply system, you need to repair all faulty oxygen generators. You can repair an oxygen generator by aligning the needles inside the glowing zone for each of the three scales.Now let's go on to the next room to restore power by using the power supply device. Once you're on the site, there's no guarantee that power is being supplied without problems. Keep that in mind. You're gonna need the power restored to complete your mission. You may need to repair external power sources in some situations. But for now, let's just bring the power back on. 电力这东西不需要自己操作的，就拉到100%就可以了，也不需要自己调作。也不用 QTE。When power is restored, it'll speed up the energy cube destruction process. You also need power to activate the space shuttle launcher for the final extraction. Now, let's look for a key card. Move to the next room, and you'll find a dummy body you can examine. 调查尸体持有物。Let's see. 市长尸体的模型。收集基石辐射数据。训练用钥匙卡。You just picked up a mission key card.
You'll need to find all mission 持有一些任务物品的时候 frontier mission. 会在身上产生发光效果 way, 让叛徒发现你的位置 While you hold a vital mission item It'll draw a guided path to where it can be used But it'll also expose you with a highlighted glow Meaning that the trader will be able to see you wherever you are So keep that in mind Now Go to the next room and retrieve the energy cube You can use your Avtor to override certain locks or gates. You know, the multi-purpose device we basically provide for frontier missions? You'll have to hack the transmitter with the right key card in order to disconnect the energy cube for safe removal. Press the button when the progress bar is at the red scale, and your Avtor will do the rest. 这也太简单了。You'll still be visible to others while you're working on it, so be aware of your surroundings.完了，基因序列了，可以反击的。这 QTE 实在太简单，没任何难度啊！让阿佑来，阿佑都不会按错，没有任何难度。伪造 DNA 中。After you successfully hack the transmitter, you can safely remove the energy cube and the keystone inside it. 在背叛者带走基石前，必须抢先一步。Keystones are what the trader is after. Don't forget. Keystones are what the trader is looking for. 获得十个基石后逃脱。Classified information. 背叛者要获得十个这个基石，然后才能逃脱。All you need to know. 然后好人就是保护基石，以防被背叛者夺走并获得奖励。Keep them away from the trader and bring any back to headquarters. When all energy cubes are pulled out of the transmitters, a self-destruct sequence is activated. 那这个方块有什么？It's a training session right now. Oh, great.Just what we needed. 暴露在毒气中时，短时间内可能死亡。关闭燃气阀和阻止毒气泄漏。That's toxic keystone gas. It's lethal enough to put down any living person within seconds. Don't worry though. You can usually find a valve nearby these leaks to close them off. Let's take care of that before we move on. 我操他妈是，事情蛮多的嘛这个哈。再关阀。Where was I? 你这些操作过程当中，就别人都会打你啊。Your main objective is to destroy all the energy cubes within the space station and escape. 操作粉碎机。Take the energy cube back up and follow the guided path that leads you to its designated destructor. In order to operate a destructor, you'll need to have an energy cube or any required parts that is missing.当黄色箱子触碰到红线时，短时间内不会启动。The destructor will start the packaging process automatically. Find the ones that are turning yellow, move the stabilizer to that section, and press the button. You'll be vulnerable to any stealth attacks, so try to do a good job while you're at the same time. 是不是搞得有点太复杂了 ？And yourself. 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什么意思？哦，快到的要修理一下。哎，完了，是不是好了？我有点糊涂了，我的，应该没弄完，失败太多次了，我懂他意思了，就哪个快触底了，你得修一修。To destroy an energy cube, you'll need to go through this process with all four components: the energy cube, a battery, a carbon fiber. You'll come across cabinets in mission areas you're assigned to. 大部分柜子均可轻松开启，记得带好道具。The cabinets are likely to store parts or items you'll need for the mission, so there's no harm in searching them. 电池。Now that you have the last part you needed, let's go back to the destructor and finish it up. 刚刚粉碎机因为没电了。再把电池放进去，然后也是一样，再操作一遍，要到警告的时候才能按，否则你是不能按的。Okay, 好了 ，all good to go. Go on to activate the shuttle launcher. 那别人在你操作的时候打你，这感觉很好打呀。Even while you're activating the launcher, the trader can still try and escape using an escape pod. But if you manage to finish the activation before the trader can escape.Lawmane will probably just cut the traitor loose and get rid of them. 这拉杆要推这么久啊？这别人不弄死你啊？
要推这么久的拉杆，推完了。使用下等返回舱开关时不会收到通知。300 CGB。好啦，完了，感觉好像这游戏确实感觉会有点拉垮了，感觉。需要开拓者通行证，1200，开始充值。完了，购买星际币了，已经让我，已经要购买星际币了。小工具工坊，这都干嘛的？这都什么？视野扩大，快速重启，弱信号捕手，开拓者，不同的人物。这不同的人物有什么区别呢？好像确实感觉有点复杂了呢。那怎么拉人呢？比如说我跟很多人一起进去，怎么拉人呢？匹配队伍。哦，再点加号，显示所有玩家，邀请组队。那这个为什么是零呢？必须先玩一盘，什么意思啊？它下面不是有匹配队伍吗？可以点加号啊。但是这个好友列表这个名字应该怎么打的？哦，出来了，出来的比较慢。看外面有没有人啊？喂，有人搞一搞不？我在过新手教程啊。对，总归玩一把体验一下，可以退的，可以退的。两个小时不行就给他退掉。说实话，非常答辩。非常答辩啊？是玩法非常答辩还是什么非常答辩？对，你拿了枪，你想杀谁杀谁。拿了枪想杀谁杀谁。那你也掏枪呀？就一开始不要掏别人，先去掏枪好了。我一进去，我一进去玩，还没聊两句，人家先过来把我一条命杀了。啊。然后老外又过来把一条命杀了。啊。那自己人玩不一定是这样的呀，有可能有交流的。一个人逃出去加的分很多。你的意思就是这个里面五个人互相之间全是敌人，差不多吧？没有什么好人坏人。他们是为了分。他们为了分，不是？那我们自己玩就不一定了。坏人太明显了。哦。弄一下瞧瞧。Invite 阿道卡比巴拉，开了加速器还是没开？没开。我没开，我是没开，我是忘记开了，我就直接进来了。看卡不卡？不用开，开了反正进来。啊、我实话实说，老道刚进来，我正以为老道在这游戏里有显示真名的，他叫少福。就那好友列表开的时候，我以为老道把真实姓名写在这个游戏上，叫少福道一个少福。我愣一下愣住了呀，我真以为这是你的姓名。那为什么我跟你是同一个角色啊？不是，好像是两个妹子。我叫杰西卡啊，这人物叫少福。对，这是新的那个狼人杀，我看那个宣发做的很牛逼啊，宣传片感觉这制作很精良，结果李拿说这好像是个答辩。李大人呐，进游戏都很困难。你进游戏都很困难，我很流畅啊。啊，开加速器反而进不来，不开加速器看运气。是少福不是少妇，哎呦我的天！哎，我怎么退出去了？不知道呀，不知道你啊。再摇一下。等一下啊。其实操作还好吧，也没有说特别特别复杂，也还好。像我们就四个人啊，又不在啊。他不啊，不能重复选择。不能重一就是重复选择人物。再来个兄弟呢？你下面的人选。哎呀。现在我们游戏里有那个游戏里的自由语音吗？有吗？有啊，有的。你开了。那我们是要把待会把 YY 关掉啊？我现在 YY 都关了的。已经关掉了，歪歪。啊。对。那我也把歪歪关了。
这种狼人杀游戏阿优不在一个，这怪了。他妈这种狼人杀游戏阿优不在一个。还有棒子发中文。Niki 呢 ？Niki 在不在了 ？Niki， 正好四个人差一个啊，有人不啊？正好四个人。公屏怎么有个棒子在这里发中文啊？那万一这个人不是棒子呢？说不定的，有可能是中国人，这个要么是中韩混血呢，也有可能。我这两天抖音上看到一个男的，上海的，他是中韩混血，脸就完全就是一个韩国人的脸，说出来是一口上海话一个，我的天，中韩混血很正常的呀，这个。再不行匹配一个路人啊，他妈没人啊我。哎呦，作业没去。先开吧，先开，开吧。哦。匹配。怎么算来先路人一条命？然后他们待会进来一个外，老外。不是，我们四个人直接把那个路人给毙掉啊！直接枪毙。直接枪毙给他。这游戏有没有武器的？有。不是除了枪以外有没有其他武器的？有吗？还有斧头撬棍。弹幕上说就拉这个公屏的棒子一个。说就拉这个棒子一个。所以我们现在四杠五匹配要匹配一个人匹配这么难吗？啊？我刚刚不小心点到开始都是秒进的呀。对啊，我们四个人匹一个人很难。那个过了教程的那个开始是再给你一个电脑带 AI 椅子。哦哦哦，完整的体验一遍让你。哦，就是你再玩一把就直接就是给你匹一波 AI 让你体验一下，后面就是匹配了，所以会秒匹。对。感谢有猫大美女出现，哎，进了。匹个谁啊 ？Gigi 白，好像是韩国人啊。Gigi 白 ，Gigi 白好像是卡币啊，兄弟，喂，听到我说话吗 ？Gigi 白是卡币，你们都加载了，看到没？条都已经买了 ，Gigi 白刚刚加载进来 ，Gigi 白是卡币。All right, Kirsten Swan from Space Frontiers, you have arrived to mission target. 我这是好人还是坏人？听到我说话吗？Gotta make this a round trip. My family don't need to be orphaned more than once. 听到我说话吗？有人吗？听到吗？听到说话吗？喂，喂喂喂喂喂喂，你好，我是杰克，你好。来来来，我是少夫，我是少夫。啊，你是少夫啊？OK OK， 对。Hello， Gigi Bye， Are you here？ Gigi Bye， Gigi， Gigi Gigi， Say something， Gigi。我们应该干嘛？我建议你直接把第一百打了。我这个 Q 是干什么的？故障无法使用。什么东西啊这是啊鸡饼讨厌。这图怎么感觉这么黑呢电力是。太阳能。必须先修补外。啊要修外面那个东西啊。这引爆太阳能板是干嘛的兄弟什么意思啊？我是不是做了坏人干的事情？我想问一下，我是不是做了好人不该做的事儿？我看有这有个引爆嘛，我就点了。他妈掏的这些什么东西啊？电池。
要有个路径，还是让我掏那个基石去了？那我去吧。我也不知道我这个 Q 是干嘛的，好像是什么精神供职啊，好像。开门。哎呦，这好像有毒气。你怎么能在这个毒气里面生活的？喂，你是谁？我怎么能在这生活？因为我在这里关他呀。什么？哦，你在关他啊？因为我在这里关他呀。那走呗，走呗。教程忘了是吧？啊？你是好人不？走起来好像有点嘎嘎的。哎呦，这好像已经被人家掏掉了呀，这个。我这应该是好人干的事儿吧？回收能量方块，基石，掏了，我掏上去了。原来是基石，再多找一些。没明白，有点不明白呀、啊。这个入侵方块，哎呀 ，hello。你掏这个东西好像是坏逼干的事情啊。不是，破坏是好人干的事情。什么破坏会是好人干的事情啊？啊？什么东西啊？你有没有看教程啊？啊，破坏会是好人干的事情啊？你破坏是下拿下面那个，你拿上面那个方块就是坏逼。你有没有看教程啊？你看上去真的很像内鬼。大瘤子你！那你这个方块搬完之后啊，不是你这个方块搬完之后，然后你准备搬到哪里？我问你。我不知道啊，要等他。给下一步的这个路线图了，不然你跟我一起呗。我跟你讲，那我万一是坏逼呢？你不担心吗？什么意思？我们可是最宝贝的那一对，你会忍心对我出手吗？我觉得坏逼是少妇。你觉得呢？我觉得是少妇。给我直接给他干了。少妇没氧气了，前面。然后呢？然后你逃到哪里？回收能量方块。教程一样啊 ，OK， 我来保护你。你管你搬，我这个尸体再检查一下，检查不了，检查过了。远不远啊？应该不会很远吧，都快走到头了。我有武器的，我有这什么飞镖枪，我有的呀，但我好像收完了。好黑啊，这好黑啊，没有手电筒吧？好黑啊！你会操作不？会的，会的，看看过教程的。啊。That's the traitor. 他妈操作没有的，不是要按这么久啊？对啊，Here we go。Solar panels aren't repaired yet,
我现在出现一个新任务啊，地上有个绿线，说什么太阳能板未修理，让我去修理供电设施。哎呦，这我还少一个这个碳纤维的零件，你有吗？我没有，我没有碳纤维零件，还差我没有。我先去修理我的那个供电设施了啊，再见。游戏是这样的呀，你好人可以选择背叛者死后，然后你当背叛者的呀，可以的呀，又没规定的了。气闸门闯祸了！啊！我操！你是谁？前面的人是谁？是少夫吗？你是少妇吗？少妇喂，你是少妇吗？少妇喂，哎，对对对，啊啊，你是少妇啊？你在修太阳能板是吧？对对对，你是坏逼不？我是坏逼，我就干你了啊！我已经修好了。保险丝没了，什么意思啊？怎么弄啊？这个接下来，不是我这个拉杆拉完之后，我应该怎么弄啊？少妇啊！啊，少妇，少妇，我这个拉杆拉完之后应该怎么弄啊？他那个上面有个东西坏了，你要去上面修，修完之后再拉。后面来了个人，谁是杰哥？我啊！刚有人把我杀了，有人把你杀了，谁啊？不知道，你一直跟少妇在一起吗？对啊，我跟少妇在一起。我那就是那个GGB 了，好像死的时候我听到两声 GG 啊 ，OK， 完了我也没氧气了，闯祸了。哎，没事，我用氧气瓶了，没事。因为其他们自动把你换上去的。不是，他们说好像是你这个修完我才能修那个啊。你修完没？对对对，没错，修好了，你下边可以修。啊。他在修了。到100没？修完了吗？卡比，修了，100了。修完了。可以了。这边还有一个。哪里还有一个啊？这不是三楼吗？这边不是还有一个153吗？那个90多米啊，过不去，就要从另一边过去。对对，应该是在另一边。怎么说？先把那个狙击给卸一下面。可以啊 ，OK。那我们手上有武器吗？哎，少妇有枪。我有一个撬棍。少妇有枪，少妇。好了，怎么多了一个人？这谁？干他！就弄他！就这个人，干他！别打我！不要打错人！好了，干掉了！刘子，没干错吧？应该没干错吧？是他呀。不是，哎，他能复活，证明他不是。他能复活，证明他不是啊！背叛者不能复活的。不是说，坏人只有一条命吗？你那不是坏人只有一条命吗？坏人就一条命。
我觉得好像是卡比啊，卡比说他前面死了一回，他又复活了。我也是复活的呀。你也是复活的。你们刚刚没看到那个指证少福为那个吗？我看到，那你的刚才血量是为负的。那麻烦了。该不会少福是瘤子吧？我一直都认为啊，我怎么是瘤子？那要不有可能就是李娜。刚刚我自己在外面修那个太阳能板呀。我反正肯定不是我。坏人好像已经拿到八个计时啦。杰克不就是啊？杰克是卡比耶。完了，搞得有点稀里糊涂的，兄弟，怎么都已经掏到八个石头了也？哦呦！这些都是钱，只要我逃出去，这些都是钱。那我这个 Q 怎么用？有人知道吗？我这个 Q 怎么用？这个 Q， 是我的技能，我爱你。这什么东西啊？这 Q 完了，这怎么是这个？Quick scan complete。快速扫描了。Visions on。Quick scan complete。确认位置。私人逃生舱。有个私人逃生舱，我看到了。这个好像就在这儿，但这里有毒。毒气舱灌一灌，我这次里没毒的呀，怎么这个毒怎么又喷出来？刚刚卡比不是在这儿那个吗？怎么这毒又出来了？完了，好像是我开的，不会卡比是刚刚是被我杀的吧？啊？卡比不会是被我的毒气毒死的吧？还有碳纤维，存活了，完了，已经14了。这个上面的是两边的对比吗？是好人和坏人的对比吗？就是被我杀的一个，僵硬了，这要僵硬了，这应该是另一个地方。供氧装置已运转停止，存活了，没氧气了。嗯？ This shouldn't take long。我也不知道这个东西弄了有什么用。
就是上传吗？把我的东西上传上去吗？好了，哎，我看到一个人啦，他透明啦，这好像就是坏币。就你的。什么狗把游戏啊这是啊。一锤子锤在我电脑脑门上啦。那李楠死掉瞬间我早直接弹出去了一个。我的妈呀。他妈好像死了，闯祸了。哎，喂！啊，我刚杀了谁？我看到他透视了，红色的。坏逼是谁？把坏逼少妇是不？还是这个莱恩呀？莱恩呀，这个。哦，我知道了，就是那个 Gibby。有人把最后一个方啊，他把最后一个方块拿了，有人。哦。然后先。这是什么声音啊？怎么一直在炸呀？我的，那问题来了，我们该怎么逃出去呢？哪里有探险位啊？我该怎么打开我的背包？ Tab 键没用啊，怎么打开我的背包？确认 Tab 键， Tab 键没用啊。我要把我这个身上的东西拿一拿。完了，全是基石，闯祸了。那扔一扔吧，扔两个。No need for that。拿一个碳纤维，拿一个氧气瓶。好，坏人已经死掉了，确实死掉了。通讯中断，供养设施。A quick look around can't hurt. Can I get some help here? I'm here.逃生舱 A， 没有，我先把门打开啊，然后随时可以走啊。
家师傅自己跑了。啊？啊！直接出去了。They will remember. 啊？啊？他怎么？他自己跑了？什么东西啊？我准备把门先开一开，我先看看，我看到有个私人逃生舱，我先开出去的呀。你们都输啦，就我赢啦。少个碳纤维就能组了。啊，不好意思，有一个碳纤维在我身上。一个方块。我不知道，我看到私人逃生舱，我实在不认识路。我看到私人逃生舱，那我想门先打开。最后一个方块，他们动了最后一个方块。最后一个方块有什么用呢？就倒计时了。动了就这五分钟，你必须要做完，要不会做不完就没了。啊，我最后一个方块我。先要搞搞怎么玩的，让李娜再说一说。稍微让李娜再说一说。拉我拉你了啊！好，李娜再说说这具体怎么弄的，你再解释一下呢，李娜还是有点糊涂。这方块什么意思啊？什么方块？喂，李娜，喂，李娜在吗？喂，在的。你说，就是最后一个方块要先放在那，你先把碳纤维、电池什么的全部弄完，最后再弄那个方块。动了它就会五分钟倒计时，一般是坏逼才会去动最后一个方块。哦，就是那个紫色那个方方的方块是吧？对，然后随便你，然后你说塞那个什么碳纤维，就在那个什么就是选择什么100%，最后跌到4%，你要按空格的那个地方，先把它塞进去，塞满，全部塞满之后再动最后一个方块，然后再一起逃出去，这是好人该干的事是吧？好，我懂了，对啊，我知道了。那我这个前面一个人从私人逃生舱直接逃出去是什么行为啊？就是好人里面最好玩的行为啊，你拿最多的分呀。啊，就是自己偷偷一个人逃出去也可以，是吧？啊，行，我知道了，我明白了啊。把外卖关一下。那可以这么玩的了。理论上是可以这么玩的呀，你好人，你觉得情况不对，你一个人先出去是可以的了，不是不可以啊，是可以的。This is gonna be my retirement, one way or another. 你是谁 ？Hello。杰克，杰克还是卡比了？谁是 Niki 啊？对，还是我。Niki 是哪个？杰克吧。我是杰克。你是杰克。哎，这个麦是自由麦吗？对，自由麦啊，自由麦无所谓的了。This is Kirsten from Space Frontiers. 你为什么不要开自由麦？我问你。不是啊，我不知道。你是不是坏逼啊？等一下，直接拿是什么意思？什么直接拿是什么意思啊？杰西卡，直接拿紫色的是什么意思？那紫色即使不是好人拿的吗？这是坏逼拿的。即使是坏啊，那我认出来，哎，那我认出来。我又不知道，我前面十级里面，我操，前面上面那一把，我掏了十个人，在那个叫什么，掏了十个即使带出去的，我怎么知道？我又不知道的。对，其实就是分呀，就是分掏分的，狗分呀。这游戏肯定要狗分的了，总归。喂，给一个东西，给一个东西，我多了一个。什么东西啊？给。OK。生锈生存斧。就是即使给分，好人逃出去也给分，坏人逃出去也给分。
Here we go.靠十个基石坐四人逃生舱出去就直接赢了，人都不用杀的，真假的？补给品，希望来张卡。东派对是快上了，9月26啊，好像现在好像已经开始那个什么测试了吧。我没这个卡，超火了，得要拿到这个卡才能开。电池，碳纤维 EMP 闪光弹一个，Getting rid of this? Finally. 绿色显示他们在做重要任务。Here we go. 我先把尸体掏一掏。来张卡拉一玩。生肖铁棍。生锈消防斧。先几个基石了，好像五个了，得杀个人，估计他们身上有很多基石。Let me see what we have. No need for that.橙色衣服的才有卡。那我该怎么去楼上呢？我想干个人，鼓掌无法使。有点糊涂了，怎么去二楼呢？我来看这个地图，应该是中间有个什么楼梯，我的技能好像是可以那个。Visions on. Quick scan complete.
panels aren't repaired yet. Restoring the power should speed up the energy cube destruction process. I'll update it as your next mission.绿线是干嘛的？气闸舱完了，这好像是出去修那个东西的，让我去修复电力的。你在干嘛？租太阳板呀？你出来干嘛？哦，这儿，这里。没氧气瓶呀、啊？我给你找氧气瓶。我有，我给你。你有多少个？我有一个。完了，我氧气好像不够，闯祸了。进来。我被卡比巴拉锤死了，他这消防服还比我厉害啊！但我好像憋死了两个人，僵硬了呀！我被没氧气死了，没氧气我关的，我关了六个，憋死他们，直接憋死他们，他都有憋死他，他都有人在破坏了卡比巴拉，他还来三楼问是谁，我说赶紧去一楼。不行的呀，我总共破坏了六个，憋死，给我憋死！杰克是谁？给我憋死，憋死什么？妈咪，好，来，不是，怎么光干少服？还有个少服也给我憋死！不是你跑三楼，你跑三楼来问我是谁？我让你去一楼，你怎么不赶紧去呢？哎，你不是说一楼有坏屁吗？一楼在破坏氧气，肯定有坏逼、啊。那我奶奶一个人去，怕什么？他在破坏氧气，你怕什么？打个一没了呀、啊，少妇最后一个氧气了，没了，没了。肯定没了，你搁那逃，他直接跑呀，他还修个屁，他直接逃生舱跑。氧气你们都不来修，破坏我一个人破了五六个。我反正几乎把所有氧气瓶全部收集起来，扔到一个很阴暗的角落里面扔掉了。我全部扔掉了。反正我是一个氧气瓶都看不到。我反正扔掉了。少妇怎么人忍住了少妇啊？不行了，你跑了吧？直接去三楼跑呀，这个混子。不是他现在四人逃生舱可以出去了，谁是老我呀？对啊，可以啊，压死我呀！我觉得你给我对付啊！我还给你个斧子，不是我看到你过来了，我看你要修那氧气舱，我就跟你拼了算了，因为我看你们的人要死了已经。那上面已经写了，必须四人逃生舱。我全程没去过二楼，我都不知道楼梯在哪，我稀里糊涂的。没了，少妇没了呀。这百分百没了，他也进不去 啊！你看，这进不去，把毒气关了呀，混子。这氧气也快没了，没了呀！他这闸门还没放完，他就要去了。他能逃出去？我不相信。完了，他还有一格血，闯祸了，这要缓慢掉。闯祸了，
加总给你跑。吵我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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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吵我了！给我掉血，给我掉！掉，给我掉！能走？完了，好像来得及的，吵货了。给他逃出去了，给少妇逃出去了，好像。失败，失败，失败，按的慢一点。哎，右边有进度条，你看到没有？好像没了，血条掉的比较快，可能刚好。快！完了，他错了，他错了，他错了，好，完了。Dust to dust， 完了，怎么回事？呀，他妈手残两下，不然我走了。你那个怎么会手残的了，兄弟？怎么会手残？哎，但我这也是算任务失败了，因为我死了。我好像也任务失败了。哎，手残了，手残了。但我分还是拿的最多是吧？160。哎，好像不是我，是我吧？好像不是我，我120。是我，165。我没逃生，我要逃生才能算那个。我其实没逃生。一般吧，感觉怎么开始等待中是什么意思啊？完了，怎么我去匹配了，闯祸了？Alright, Kirsten Swan from Space Frontiers. You have arrived to mission target, Uter Lab 11. There are some supplies in the entrance. 就是坏人的玩法，感觉很简单，确实很简单，破坏一下，然后什么偷一偷。Finally, time for some action. 比较简单。Wait. 离开。喂，还来吗？我好像不是房主，我刚这个就直接进去匹配了，好像。房主好像不是我。完吗？完，再来一把。要不再玩一把，再看看。走位，你们体就那体验体验了，走位。这怎么突然间你们三个全死了呀？氧气憋死了呀！没氧气了呀！氧气是我关的呀，我六氧气全部关掉了，通通关掉。全部关掉。我看你们是满血，瞬间就没了。后世出新任务都不知道是哪个版本的后世，现在后世这游戏太多了，都不知道是哪一个版本的，完全不知道。皮卡丘呢？最后坐船跑的那个版本，那就是那个正统的那个了。是不是正统那个？李娜是不是不在了？喂，开一下喂喂喂，李娜还在吗？喂，三二一，喂喂喂，喂喂看在啊，是不知道。喂喂喂，可能不在，再邀一下呗。坏人真的好像很简单啊，好像。不需要干什么事儿，好像就掏掏那个什么，那个什么玩意就可以了。掏一点东西，掏完之后一走就完事了，好像没什么影响的，好像。这游戏对于阿尤来说也不行，因为他没有聊天的，不是聊天类的狼人杀。对于阿尤来说，好像不是他的优势。我还以为是那种聊着聊着要。要踢人的，一轮轮淘汰的。You have arrived to mission target, Uter Lab 11. There are some supplies in the entrance, so have a look there. Gotta make this a round trip. My family don't need to be orphaned more than once. 我猜少妇是背叛者。我吗？我猜你 YY 没关。啊，那我关一下。关了。
们都逃什么逃那么快？氧气瓶。This is Kirsten from Space Frontiers. Like usual, you can start off by examining some dead bodies to find anything useful. Oh, and by the way, Frontier Regulation Number Two. Anything you collect during the mission is. 聊天类狼人杀没意思，没意思。哎，我这氧气怎么已经开始跌了，兄弟？不应该啊，怎么已经开始跌了？这怎么氧气给它猛掉？对啊，在这猛掉，疯狂掉、哎。怎么掏东西啊？你不会是坏瘤子吧？我不是坏瘤子，我看你在掏，本来这尸体就是我掏的。那我想那个你掏了吗？就这个是给我掏的，这氧气怎么猛猛掉啊？不对呀、啊，怎么一开始氧气就掉了？对啊，怎么就猛猛掉啊？我估计有坏币已经把那个关了，有可能，去看看吧。开始偷师，这要开始掌握了。我不会直接憋死了吧？妈搞了个半天，这一张卡就拿一个基石，这也太蠢了。Here we go. 有什么意义啊？我不如掏掏尸体，我操！这人看上去肥，这人好像有名字的，我操，看上去好像很屌。出来什么东西？看。Took me long enough. 基石。那问题来，我这个 Q 键扫描到底有什么用？ Quick look around can't hurt. 这能看到什么东西呢？All right. 哎呦，又掏了张卡，不错，又是一个基石。这把我准备，我又自己一个人逃出去了。你是谁？我是少妇，大哥。你是少妇啊？你来干嘛的？我插卡呀，我干嘛？啊、哦？你有武器吗？护卫送一下鱼啊！感谢等风来送一下鱼啊！谢谢老板。想要是加分的，我基石再掏一掏，掏一点基石。你掏了什么东西啊？我拿了呀。这个人就出来一个基石，没什么东西。你有武器吗？我有啊。你在干嘛？哎，你没看见我搬这个吗？你搬这个干嘛？
这个不是做任务吗？追这个啊！啊，行。没有憋死啊！这氧气弄完了呀，没有憋死啊，没有憋。这里是上二楼的。这玩意我现在可以塞了吧？我来看。Vision。这塞进去有用吗？还是让我塞。这变得有点快了。可以去另一个点吗？我快好了，我快好了，我快好了。地图上有标志的。好了，我好了，你来吧。我标的就是标这里啊。你来吧，你来吧，你放进去。啊。你在干嘛？怎么不修氧气啊？杰克怎么死的？我只问你。什么杰克怎么死的？里面死的个人，死的杰克。我去看他了呀，我也不知道他怎么死，他被毒气一个人毒死了，我怎么知道？快去修氧气，要没氧要憋死了。有瘤子，谁是瘤子？就他呀！干他！来来来！来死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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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吧！来来来，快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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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修要死了！氧气不够找我，我这还有。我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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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去世了。中间他尸体，这丢一罐给你。来，给我，给我，给我。OK。没事，换流，刚是不是杰？刚刚有一个那个就是关氧气的，不是我，我操！你刚刚是？莱恩堵我，谁堵你？没人堵你，我早走了。就那个莱恩，我们已经干掉了。Trader suspicion report received。修完了吗？都修完了呀。不，你刚刚被毒死了，怎么会被毒死的？他又来了。哈！他活了，他活了，莱恩活了。我怎么去的？我也去了。我是怎么去的？我不是他们一个武器都没有啊！这干不过来啊！不会被他们没武器啊？啊！武器都没有，你来干嘛？他一个撬棍把你们全杀了是吧？那我们怎么该复活呢？他为什么可以复活？不是说他死了就不能复活了吗？他怎么能复活啊？死了被打死能复活？那被他怎么复活？那前面卡比打我，我也能复活应该。
滑稽了。狼人不是一条命吗？刚刚被毒死一次。什么？被毒死一次过了。莱恩是背叛者，兄弟，莱恩是背叛者，就卡比巴拉这个莱恩，他背叛者啊，他应该就一条命，前面被干死了，打他呀！锤他！怎么感觉还没锤到啊？他怎么不掉血啊？为什么血不掉？卡比是不是无敌啦？这怎么一格血都不掉的？少妇前面在背后捶他四五枪，怎么一下都不那个啊？血都没掉、啊，不是他，完了，他为什么血不掉的？有卡逼，我操！我把电修完，我把电修完回来就死，为什么？我只第一次死的。操，这他妈太离谱了，兄弟！关键那老道在后面捶了他五锤子，一滴血没掉一个啊！而且他凭什么能复活？他背叛者不是一条命吗？凭什么能复活？好像都有两条命。那我现在被他锤死了，然后我就活不了了，为什么？不知道呀。我就死了一回啊，为什么呢？这是为什么呢？不知道呀。少妇现在就可以复活，好像。怪了。他活了，主要刚刚交那么多下，一滴血都不掉，很奇怪、哦。完了，少妇也在这，不会两个人还没互相看见吧？少妇还在掏东西，又来了。少妇要去了，少妇也没掉血。掏东西，我的妈呀！呀！I can't die here。假的一逼我啊！你前面在那个背后锤了他这个四股锤，他一滴血没掉啊？不是呀、啊，他那个好像打不到的呀，我不知道为什么打他没伤害、啊。我也不知道呀，我看你那个前面在他背后锤他四股拳，连伤害反馈都没的。我推他背后打的，这都没伤害的，不是 bug 呀。我打之前可能人家不是背叛者，不可能，他就是初始的背叛者。这个游戏挺答辩的。确实蛮大变，我不知道他这个伤害判定是不是因为加速器没开的关系，很怪吧？不是，你整个游戏你都不知道自己在玩些什么东西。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就破坏氧气，然后大家在里面修氧气的话，你把他打死就行了。然后刚刚又不是全斗，一条命就只有一条命是。刚刚老道拿着那个消防斧的呀，又不是全斗打的了。斧头呀！哎，贴他脸打他没伤害的，我都懵了。他回头。啊！这个大哥是 bug 了。那老刀在后面打了你四五锤，你没伤害的，你是卡逼，知道吧？不是，我当时在修东西。对啊，修东西的时候可以打的呀。难道不能打吗？可以打的，包能打的，修东西可以打的呀。哎，鸭哥他们在修，你打他们也有伤害呀，怎么可能没伤害？退款，垃圾游戏退款。而且我问你啊，卡比巴拉，你为什么复活了？卡比，歪歪开门。狼人不是只有一条命吗？但是牧民不是好人也有两条命。我死了之后他就给我复活的呀。那为什么我被你锤了我就不能复活了？我也不知道呀。他很怪，这个逻辑真的很怪。为什么？难道是因为我点了那个右下角那个按钮就我就不能复活了，就观战了？很怪，真的很怪。哇，爽到了！砍王，砍王个屁！明明就是 bug 了你。那老周锤了你四五下，我的老伤害要是有的话，老早把你锤死了，好吧？一滴血都不掉，好吧？我看木雷不说，哎，难道我求错人了？为什么一滴血不掉的？绝对血的，这个还不如那个之前有个玩过的什么那个太空狼人杀，那个仿生人，那个仿生人那个都比这个好玩多了，就掏什么绿色、红色、蓝卡的那个，这拉垮了，确实答辩，确实答辩，掏一些方块，掏来掏去。垃圾，确实垃圾。那个后世值得弄吗？啊，李娜，值得呀，才更新的，你都不知道他刚刚更新有什么东西，那弄呗，就是这个 inside 的 back room 了。
不是不是，是那个 Eveside 一开头的那个 E 开头的。哦，我看看，都不知道是哪个了，是不是那个什么 Escape 是吧？对，比较粗糙的那个 Escape 的 Backroom 啊、哦，我看到了，安装，解锁，谁来啊？干嘛？这个游戏十五个 G 啊！又叫三亚，十五个 G 打扰了，劝退了，劝退了。阿斌师傅好像来了，阿斌师傅啊，这有点，哎呦我的天！妈，他们说这个 Dubium 刚玩的游戏，中文译名就叫大便。Dubium， 我看 Dubium 大便，挺奇怪的。不是，他玩法有点太拉垮了。怎么这游戏要十五个 G 啊？下载就要十五个 G， 离谱！你们又玩什么？这个又是什么？后世呀，后世新的一关，你以前玩过，你忘记了？这个不是你玩了吗？玩过的呀，在那乱叫。你们玩到那个被水淹没的房子，它又更新了。不是水淹没的房子，我记得好像不是这一个呀，是那个 Inside Back Room 呀，好像。哦，我已经把这个游戏给卸了，我想起来了，是这个呀，是这个吗？我电脑里下的是那个 Inside 的 Backroom 哎，Part 三也是这个，是这个，是这个。它增加了 Level 88 Level 9，他妈还有 Level 3999啊！啊，这他妈都自己造出来的了，真是。大蟑螂是哪一个？就在那个下水管道里面有很多大蟑螂的那个，好像就这个，又是这个啊？那、哦、那这个 inside back room 吧 ？inside 啊，大蟑螂是 inside。你们下完了吗？没有，我已经下完了。不是又呢？哟，你来了？哟，来了呀。讲现在干什么、啊？复习啊，在考试。考试了。不考试的时候就不用复习了。考试之前临时抱佛脚，是吧？没有呀，我平时学习也很辛苦的，考试的时候加倍辛苦的、哦，就把平时倒咖啡的时间还都用来学习了。啊、哦、好。这什么音乐啊，这是、啊、创建服务器，私人服务器创建，这么大这么快、啊、我这99MB 的速度，其实我还有一分钟呢啊，我200MB 啊，网速快没用的呀，网速快就像是什么，就像你好比就什么，就是人家什么，就是去吃个饭，然后先去排个队，然后把这个桌子位置先占了，然后等你们一起过来，就一样的，网速快没用的呀。进来之后你朋友还没进来怎么用呢？有什么用呢？不还等网速最慢的那个人吗？啊，有什么用呢？没用的呀。但我的网速也就看108MB，还好。你怎么说话都是卡的？啊？很卡吗？喂，13321，有点卡呀，有点电音的感觉。啊、你的网速可能是因为他那，不是 Steam 下载把带宽爆满了吧、啊、？Steam 在疯狂下载。啊。完了，我们这个存档好像没了。啊？之前是不是阿佑开的房？我记得这游戏好像是阿佑开的房。看看我下完了，我看看我有没有存档。我这里只有 New Game 啦。你看，只有 New Game 吧。要是没存档，好像要从头玩。现在10000块钱能配到啥配置的电脑？带显示器，带显示器的话就只能4070了，差不多。要看你买什么显示器。我没中文啊。啊，不知道呀，我那个进来直接就中，默认中文。我有中文啊，但我也是 New Game 呀。你也是 New Game 吧？我没存档呀，啊、嗯。就左右切换全都是 New Game 吧？切
切不了，应该不是我开的档吧？你开的，我记得好像是你开的。那我换电脑了呀，你现在是我开的，我换电脑了呀。完啦，电脑还是你给我换的呀？那没档了怎么办？不，他这个是不能选关的吗？不能选关，你要过了之后可以，上面可以切换。分在哪？什么？在哪条啊？什么在哪条？中文在哪条啊？中文啊？这英文有这么难看懂吗？语言在哪？我也没找到语言，我反正进来就是中文。你去外面有啊？里面游戏里面不是有一个吗？有吗？设置里面好像确实没有调中文的地方呀，没有呀。我也没看见。但我进来就直接是中文。你可以在 Steam 调一下 ，Steam 那个管理里面，还是 Steam 属性。李达，你这个电脑语言估计有点问题，但默认识别英文，估计你可能有个什么英文的语言，我的。没有啊，我在属性里面也看了。不是在属性通用你是简体中文吗？这个游戏是的呀。那为什么是英文啊？哎，这游戏也没有什么要看的文字呀，无所谓，有什么要看的文字？那不是那个纸上面要那个的呀，纸上，那些提示的纸上，不是现在不是英不英文的问题，是存不存档的关系，跟英文没关系，现在是存不存档的问题，现在关键是有没有可能是李娜开的档？不是啊，上次不是我，我记得是阿佑。我记得是有一个后置是我开的档，但我不知道是不是有后置。他有云存档呀，那分期限没有啊？没存档呀，上次是有云存档。东子吗？东子，不是东子，就是那个谁了？谁？后什么了？不对，什么？名字五个字的，我忘了，我突然一下想不起来了。名字五个字的谁有？抱歉，你不配。还有谁啊？抱歉你不会没来玩过。声音要跟东子有点像的那个。声音跟东子有点像的。有点像，五个字。五个字的谁有名字啊？四个。不是，我忘了。你确定吗？你在说什么？我怎么感觉。到底几个啊？四个还是五个我忘了，因为那时候我在偷听，然后你们说我没有打，你就要他开。有这回事？有，那时候你的档开不了，是他开的档。玩过后世的，我只记得李娜、奥利奥。没事没事，放放、哦。奥利奥，那他妈奥利奥是五个字啊！不是，奥利奥真是五个字，大哥。他是爱吃奥利奥，他是爱吃奥利奥。爱吃奥利奥，哎呀，我的天哪！啊，那行吧。游戏爱吃吧，行。哎呀，那没玩这个呀。不是，但奥利奥玩的不是这个后世呀，他玩的是那个无限楼梯的后世呀，是吧？就是无限楼梯啊，这就是无限楼梯那个。对啊。哎呀，糊涂了，糊涂了，真的糊涂了。我这个 Steam 云存档显示 2.49KB 一存储，肯定不是我的，而且我的云存档一直都是存着的，肯定不会出问题。我这里你看 ，2.49KB， 2.45KB 一存储。李娜看一下，李娜那不是巧了吗？李娜看一下，就这几个人类啊！不是我，上次不是我，你们玩这个那个滑水的时候我不在，那他妈是谁啊？谁有这游戏？我来看。你不说奥利奥吗？嗯，奥利奥不会退款了吧？我怎么看不到他拥有这个游戏？保安六十，没存档是不是要重新打呀？对的呀。不阿斌师傅5.6个小时，会不会就是阿斌师傅啊？不是呀，我卡 bug 了，你想起没有？你们通第二关的时候，不是你卡 bug 的是 inside 的，不是这个，不是这个，对，不是这个，是另一个啊。那个是 L 开头的，我记得卡 bug。还有一个豪哥就是哥，也是5.6，有羊腿啊。对啊，那个是。上次跟我们玩的不是奥利奥，是豪哥就是哥，那个羊腿是羊腿。肯定不是羊腿开的房呀，但绝对不是羊腿开，就是你开的哟。可能就是你们把游戏卸了，然后档就没了。不可能，云存档肯定是保存着，怎么可能就没了呢？可能这游戏的我记得就是用，我记得就是用。我记得也是我，确实是我开的房，但应该这游戏可能是个小作坊。
他那个存档可能保存的就有问题。你就是没存上去，然后存档没，那怎么办？现在玩不了了。哎，要不我想问一下，有几关呢、啊？好几关啦，好几关了。他可以开个加速，加速。哦，看可以速冲一关。一关。不是阿尤，你能不能动用你的一切方法，电脑上的软件开一开，然后把它直接盯到后面，可以盯吗？你现在就盯一下。可以盯，可以。那你盯，直接盯，直接盯。这不是难度吗？我，对你直接盯。Hello, 我装作我没看到，你盯吧。我有三关。啊？你为什么有存档、啊？我不知道，我点保存名。你有哪三关？你有哪三关？你先说一下，你哪？你多人游戏创建服务器，然后开个私人。你拉我进去，快。我那我们跟着阿斌过一下第三关，是不是我们就解锁前面两关了？应该，你进来看一下嘛。完了，我怎么开 Steam 界面、啊？找我了。啊？这次加 Table 啊？不是，我改过了。那你我改过了。那你找我、嗯？没事，我切出去就进。没事，进了。就是你阿斌师傅，你切换一下，把合作社切换一下。你看能不能切换到后面？是哪一个合作社切换？什么？下面这个吗？下面是难度。哦。哎呦，我真服了，我操！下面 normal hard 是难度，不是地图，是他妈游戏难度。完了。还有 easy 那三档三个图，我操！一个 easy， 一个 normal， 一个 hard， 就是简单、标准和困难，还三张图可以切换，我操！你真文盲，你这叫上过大学啊，阿斌，你是啊？是不是被阿大附体了？你怎么了？你怎么？这你还大学生啊？我的天哪，我已经还给了，我是受不了了，我操！不是你大学四级没过吗？没过啊。没过啊？那你他妈 easy hard normal 应该认识吧？我问你啊。认识啊。哎呀。那怎么办？盯呀、啊，哟，快盯呐、啊，赶紧盯上来！我服了。如果有一名玩家需要找到出口，如果一个玩家被杀，他们会观看下一个玩家，没有失去理智，猎犬移动的更慢。这什么东西？你在说什么啊？我在看难度选择。你现在直接盯呀、啊，盯把那个后面的关卡盯出来都。盯开了，把它盯开了，哎，把它盯开了。啊，我在盯，但我没用过这种东西，我先学一下，学。哎，你滚吧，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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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赶紧，运用你熟练的双手，赶紧开去。阿斌绝对是酒漏鱼，我了，绝对是酒漏鱼，百分百酒漏鱼，酒漏鱼的厉害了，阿斌真的。James P。唉，要多久啊？就是我能开个无敌，开个加速在里边找门，但是我还是要找门。我得找到门，但是我是无敌的，我可以冲回去。什么意思？就是它的盯的功能只有无敌啊、加速啊这种功能，没有说瞬间下一关。你盯了个无敌，盯了个加速，然后等于是找到下一个门。哎，就疯狂找门。那你能穿墙布进来一起找？穿不了，穿不了，穿不了。那完了，你开个无敌和加速，估计你起码得一个小时。要这么久吗？肯定是要的，百分之百。我走路也可以加速的呀。我知道九六也可以加速，那有些有迷宫的地方你过不去，你怎么办？你还得走流程的呀，起码得一个小时的，不是起码得要。流程应该不用吧？我是隐身的，怪都看不见我，就只要我能找到门，我就可以出去。那不你先盯一盯，我先去玩一把。辛苦你，好吧，哎，可以，辛苦你，辛苦你，辛苦你，啊，我知道你这方面肯定是很在行，好吧？啊，我确实没学过，我学习一下，啊，你学习一下，可以，可以，嗯，试一下，哎，你要是好了，你提醒一声啊。网上上下个存档，那不知道放在哪儿？这我好像没有存档的吧？能搜了半天都没搜到，不可能有的，应该没有，这游戏比较小，没有。你要是搜什么 Only Up 这种存档，肯定是有的，百分百是有的。
这种小猪游戏应该没有。这也不能怪阿兵，万一阿兵真的以为 Easy 是一张图 ，Hard 是一张图呢？这也不一定的，这也不能完全怪阿兵。不能完全怪他。先去上层看一下，今天又出了什么皮肤？有狙吗？哎，来了吧狙啊！是大狙吗？大狙啊！但是有点丑，感觉一般呀。但是有点丑，是那种很拉垮的皮肤，卖590。但是也是有，总比你原皮要好看吧？是不是？这个幻影的没必要换。飞将、鸟狙、战神。狙，这个游戏的狙都很垃圾的，你自己看一下狙的皮肤就懂了。哎，直接弄上吧，反正我冲都冲了，还剩3900，反正三档的，直接花上就完事儿了。哎呀，我可以给你冲嘛，鸭哥，我可以帮你。既然你花不出去，给我，我帮你冲。你帮我冲，那意思你来给我扫码了，是吧？不是呀，我帮你消费，帮你冲啊！你是说帮你冲？不是大哥，你这是不是不是你英语不行？是不是中文也不行了？啊，是不是母语也不行了？你帮我冲，怎么叫是你帮我消费呢？这是一个概念吧？啊，阿斌，你帮我冲不是充值了？总归，这大局就两个皮肤啊！老板，你帮我消费一个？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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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人喊过我？对，有人喊过你。他说你是5个字的名字，然后我一开始一直想你是3个字，结果他说是爱吃奥利奥，所以是5个字的 ID。我们在找那个后世的那个存档啊，不知道那时候谁开的房，我们都没存档了，都没了，云存档都没了。房你有存档开的吗？房好像是阿佑开的，但阿佑好像游戏卸载就没了，好像应该是。不是你玩过的人，你也有存档的，只要你过那个奥利奥库里已经没这个游戏了。有 啊， 啊没有，是 escape 的 back room， 不是 inside 的 back room， 是两个啊啊，是你们玩的另外一个。 对， 对，那个我记得奥利奥没玩，我已经没有了，没玩过的，玩过但卸了。那个爬楼梯，爬完楼梯不就没玩了吗？后面就没跟你玩过了呀。啊，然后后来的那次更新是阿佑开的房，我记得就是阿佑开的。这个机枪，战神的机枪好用吗？好像不是很好。不好用，不好用，不好用，别买啊！别买，那是我家，还买它干啥的？啊 ，OK。你这些你都不用的呀？你买了个显示器啊？你看群了吗？我现在很纠结，我觉得它太大了。但是他们说让我跟笔记本过去。不是你这个显示器是准备到时候新电脑直接用的，还是给你就是笔记本用的？他一是605，他居然受得了？不是呀，你看我那时候没买，我就等着你寄过来，但是你还没到，然后、啊、那我总得先用着吧、啊？那我总不能让他就是扔了机会吧？那我拿出来、啊、他没有给我 HDMI 线的，那你买一个 HDMI 线，买呀、啊？太远了。什么太远了？没有电脑店，没有电，京东上买呀、啊。你那网上买不行的吗？京东上今天买不是明天到吗？是吗？对啊。但我现在我就想用。你现在就想用？那现在就想用，那你没办法呀。那你这么急没办法，你京东上你现在买，明天不也到了吗？你这么急，你说今天你现在马上就要有一根 HDMI 线，那人家都下班了，那怎么弄？你现在你要么去电脑城拿把撬锁工具把它撬开偷一个人出来，这没办法的了。家里电视机上有不啦 ？HDMI 线有不啦？掏一根线就算了。我刚问我爹了，他说咱家没这东西，没有这个东西、啊。他不看电视，他不看电视，没有。啊，那你实在不行，你那个到你楼上敲个门，门敲开问他家里有没有 HDMI 线。美团外卖应该不可能有 HDMI 线吧？哎，有些超市有可能会有的。有些超市有的。哎，有可能超市有的。你要不你可以美团里搜一搜。超市应该都有 HDMI 线，你可以搜一搜，有可能是有的。我相信你家边上的网吧开着，你可以直接去。哎，或者去网吧也可以。或者搞监控的那个一样的。网吧有可能有的。应该要2公里呢。2公里不就要再送过来？不远啊。你要你不是？你要你现在马上能拿到，那只有这种办法。
你要是不急，你现在京东上下单，那明天也收到了呀，对不对？是不是？我先美团看看吧。啊，不就行了吗？这么急吗？不能等明天。太着急了。我很急，我想试试。我说，那你这么急，那总不见得，那你这个电脑不会很急，要我从上海给你亲自送到这个泉州来吧？不会吧？那不行。啊，那我都已经等了很久。我想你一根 HDMI 线都要今天晚上必须要拿到，电脑不会到时候必须装完了之后立马瞬间一个飞机打过来吧？不会吧？这么着急的一个，就明天嘛好了，就稍微等一等。你这显示器哪里买的？京东上买的啊？啊？那你京东上买的七天无理由退货，你后面觉得不舒服，那你就退掉也无所谓的。你干嘛今天晚上这么着急？为什么？明天再试呗。你就现在买一根，我就京东上买一根 HDMI 线，然后买个 2.1 的版本，几十块钱的，买完之后，然后明天收到，然后显示器插上检测一下，自己觉得舒服，那个舒服不舒服就行了。你买的是什么型号的？我李娜，这个我不知道。什么型号的李娜？李娜说。为什么是李娜？李娜知道？怎么你不知道？问李娜，李娜给你买的。他强烈推荐。华硕的小金刚。华硕小金刚多少钱？1299。1299，什么规格的？问你呢？又问李娜啦？你什么都不知道的？我不知道，我什么不知道？李娜说这个好用啊，然后还有一个那个170的那个好用啊，然后我分文之下我选了个便宜点的。啊，便宜点的，什么参数啦？说话了，李娜不会也不是李娜不会也在开京东页面吧？我在找他的聊天记录，我好怕他真的。怎么两个人都不知道的了？都稀里糊涂的，买完之后都不知道的。不是李娜说好用呀，他给我推了两款，就是一个170的，一个2K170，一个2K165的，然后165的，啊、一个500块钱吧，好像。1249165的，对吧？是这个吗？我不知道啊，到底买的是哪款？看你的单吗？你能不能直接去看你的订单？到底是哪一款？我的天哪！我没买的，太秀了！你们这个沟通实在是太秀了！我的天哪，真的太秀了！华硕小钢炮165，小金刚不是小钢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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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什么型号？我来看看。什么型号？型号有吗 ？VG 什么的是吧？应该 VG 二七九 QL EA。VG 二七九 QL EA 1249是吧？哎，不是1349，1249是这个1249小金刚高配版。OK 165可以的呀，没什么问题啊，可以啊。这他妈是1080p 啊！这不是 2K 啊，他只要这个。你狗，我跟他说了呀，你给我推了两个，你说这个贼好用，然后我就买这个。我给你推的是那个贵一点的，是 2K 的，暴力哥。你说170的没货了，1160 的还是1080p？ 不是，所以现在是什么意思？就李娜给你推了两款，一款就贵一点的是 2K 的，是吧？然后这款不是，然后猛男都就选了款便宜的，因为这170和165差不多，但这一款不是 2K 啊，这一款是 1080p 的27寸。我觉得不用买 HDMI 的，可以直接退。有没有可能显示器可以退掉啦？这个是 1080p 的呀，这是1080p 的27寸，全是马赛克啊，全是马赛克。这个 VG 是那个 2K 的，是 VG 27 AQLEA。等 ，VG 二七，然后呢 ？AQ，LEA，LEA， 小金刚，这个是1799是吧？对啊，这个是 RK 的。这个对，这个确实是 RK 的，这个倒确实是 RK 的，但这个好像不是 Fast IPS 啊。你们为什么都要选这种1799呢？我之前这直播无限推荐 KTC 不挺好吗？这做活动很便宜的，他妈1000块钱噻，出头。就这个、啊，我买的时候是11002K165。猛男中现在就退货，直接换一个，快没货了呀，抢光了呀。
今天下午还有货的，昨天也有货。就那个有个兄弟叫暗那个暗淡的剑士，然后他说这个京东上没货，亚师傅怎么办？我就给他推荐，我说这个挺不那个挺不错、啊。他说也没货。存档存档好像搞定了。就这个很这个绝对划算。你看27寸170，然后同时是2K 完了之后还是 fast IPS， 就打 FPS 很爽的，而且还是10比特的颜色面板，虽然是8斗值哦，很划算，这个很划算呀。而且那个时候我记得做活动的话，618好像是999。